第251集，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不知道道友高姓大名，所谓何来啊？一个清朗的声音从楼上传来，顿时吸引住了所有人的目光。抬头望去，正可见得张凡的身影出现在楼梯口处，漫步而下。啊，老板！甫一现身，老掌柜等人皆躬身行礼，黑白二鼠更是乖觉，连忙从椅子上窜下来，让出了位置。张凡向着他们点了点头，随即坐在桌边，手上一人说道：道友请坐下说话。绿袍老者并没有马上坐下，而是先行了一个礼，说道：在下许乐山，来自外海无量山，特此拜见张道友。外海无量山，张凡想了想，却是从来没有听说过，不过手上还是一饮，示意对方坐下。这次绿袍老者不再客气，恭敬地坐下，说道：在下曾有幸目睹张道友大发神威，举手投足之间灭杀无涯老祖这一凶人，真是可敬可佩啊。啊，许道友您过奖了。张凡微微一笑，把他恭维的话过滤了一遍，倒是得到了不少的信息。怪不得此人会找上门来，姿态还放得这么低，原来是见过他出手。虽然大家都是结丹初期的修士，却自讨不是对手，方才如此。此人也是结丹初期的修仙者，这点张凡初见之时就已经发现了，而且其身上隐现宝光比起黑白二鼠两人要浓郁得多，显然有上好的法宝在身，若是真打起来，黑白二鼠就不会这么悠闲了。他们两人也是好眼光，不然以其欺软怕硬的个性，岂会这么轻易就带路引荐呢？许乐山落座之后沉吟了一下，欲言又止，似乎有什么难言之隐的样子。张凡见状略一皱眉，说道：许道友有话不妨直说，此处皆是张某亲近之人，不需避讳。黑白二鼠两人且不提他，掌柜瘦猴等人就不一样了，闻言立刻露出了激动的神色。方才对方这个结丹宗师的态度已经很明显了，他们也已经做好了退下的准备，却不想张凡如此看重自己。那好，许乐山也不坚持，斟酌了一下，说道：不知道道友可否知道无涯老祖的来历呀？无涯老怪？张凡神色一动，却是想起了此时正在他体内以元气陪练的炎龙心，以及那面鼠字妖纹令牌，想了想说道：请许道友明示。无涯老祖本是这雾隐重楼山外山海域的修仙者，当年也不过普通，一直卡在筑基大圆满不得寸进，达百年之久啊。所谓的雾隐重楼山外山，就是现在盘踞这片海域的三大势力，确切地说是三大势力的前身，正是当时合称为雾隐重楼山外山，不过后来不知因何事决裂，实力大幅下降，方才变成了现在三足鼎立的局面。许道友如是说道：听说他们最近又在策划联姻，或许能够重现昔日的辉煌。这些事情现阶段对于张凡来说都是无关紧要的，不过在脑海中过了一下，旋即抛诸脑后，让他真正在意的还是无涯老怪这个本人的经历。许乐山并没有卖关子的意思，很快就继续讲下去。原来当年的无涯老怪正如许乐山所讲，不过是一个普通的筑基修士，也没有显露出什么异常的癖好，可是这一切在百年前的一次海贸大会之后发生了改变。正如十年之后将在雾隐岛举办的海贸大会一样，当年的海贸大会一样有很多其他的岛屿参加，其中就不乏外海的修仙者。当时在那次海贸大会上究竟发生了什么，恐怕也只有无涯老怪自己知道了。外人只知道那次海贸大会之后，无涯老怪忽然闭关了，再次出关的时候就已经是结丹宗师的身份，竟是一举突破了限制他百年的瓶颈。本来这也没有什么，有时候不行只是运气不好，有时候可以不过是鸿运当头，大伙儿最多也就是羡慕一二罢了。
可是在现身人前的时候，无牙老怪的性情却是大变，多出了很多恶心的习惯，其中疯狂的喜爱和圈养老鼠的恶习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的。其本人看上去也越来越跟他的小宝贝们靠拢了，由此才得到了无牙老怪的匪号。不曾想他不以为耻反以为荣，自此以无牙老祖自称起来。之后其修为突飞猛进，在短短的几十年内晋升结丹中期的事情，许乐山是当作重点来说的，其中无不新鲜之意，张凡却是不放在心上。以他的进度，几十年内晋升结丹中期甚至是后期也不是梦想，自然不会把无牙老怪的修炼速度放在心上。让他真正在意的是，无牙老怪的恶习竟是在那个时候养成的。许道友，你的意思是？张凡沉吟了一下说道，正如张道友所想的，那个时候无牙老怪就应当与我们外海的妖修组织有了联系。许乐山本身就是外海修士，对此自然更有发言权，张凡并没有发出什么反对意见，只是沉声问道，许道友，你可知是哪个妖修组织呢？这点不能不在意，所谓的妖修就是投靠化形大妖，修炼妖族秘法的修仙者。本来修炼什么神通并无关紧要，可是妖族秘法不一样，很多妖族秘法都是对身体本身有所要求的，故此化形大妖虽然大多数是以元婴夺舍一个凡人的躯体，可是真正拼死搏杀的时候还是要以妖兽本体为主的。修炼了这些妖族大法的后果，往往就是身体变得人不像人，鬼不像鬼。在修仙者的口碑当中，一向是只比那舍弃了人类的身体，转而修鬼道的鬼修略好一点点。现在经许乐山这么一提，张凡就大致明白了那面令牌所代表的意义了。他所问的，与其是那个妖修组织的名称，不如说是其背后的化形大妖是谁。真正对他有危险的，也就是这些具有元婴期以上修为的大妖了。至于那些妖修本身，他却并不如何放在眼中。即便是打不过，也能够顺利脱身，不值得费神。紫玉蛟魔王。许乐山也没有会错他的意，直接把那个化形大妖的名字说了出来。紫玉蛟魔王，张凡将这个名字在心中默念了几遍，牢牢记住，同时一个预感浮上心头，顿时明白，以后怕是少不了要跟这个所谓的蛟魔王做过一场了。不过那是以后的事情了，对方以化形大妖的身份，也不会为了一个不成气候的手下亲自跑过来与他为难。像对方这种化形大妖，顾忌也肯定不少。等到两人真正面对面的时候，张凡必然也不是现今的修为了。微微一笑，把这件事情暂时压下，不再提及。许乐山也心领神会，转而讲起了雾隐重楼山外山海域的一些趣事。他口中说是外海来的修士，对附近却是熟悉无比，很多掌故也是娓娓道来，多是张凡听都没有听过的，场中顿时一片其乐融融的气氛，不显任何紧张之态。这个人倒是颇有些了得呀。张凡暗自看了看正在侃侃而谈的许乐山一眼，其修为或许不被张凡放在眼中，可是这份交际能力却是让人小看不得。要知道张凡多年修炼很少与人交往，并不是一个擅长言谈之人，多数的修仙者也是如此，只有那些常年负责贸易之辈，如当年法相宗的富昌、多宝阁向明一类的人物，才会如此长袖善舞。这个许乐山修为也算是不错了，还能有这个本事能一口气不停地跟张凡聊上一个多时辰，只能说天赋异禀，就是擅长此道了。待得他说话的间隙，张凡端起桌上的香茗品了一品，说道，不知道道友此次前来有何赐教呢？又是代表何方势力前来啊？这就是要直入正题了，再扯下去这要到日正当午了。闻言之后，许乐山也没有产生任何的愠色，而是神情一正说道，
徐某是代表仙云阁前来，请张道友高抬贵手，就此接过先前的冒犯如何？仙云阁方面愿奉上过去十年一成的纯利与贵商行，只求接过此事，日后或有合作的机会呢？许乐山倒也是爽快之人，一进入正题，立刻就把事情的原委说了出来。他话音刚落，还不待张凡开口，掌柜老头就靠近上前附耳说道：老板，先前以仙云阁为主的外来商行接派人传过话来，当时老板还在修炼，老朽不敢打扰您呐。张凡神色一动，也不见他如何做事，一层火红色的晶莹光照浮现，将所有外来的神识和声音尽数隔绝。他与掌柜老头瞬间割裂于整个世界一般，外边人看来无端的有一种格格不入的感觉产生。这其实是一种巫潮的别样应用，现在结丹修为的张凡已经变得可以变通使用了，不需次次将巫潮本体祭出。这般做来明显更让人惊讶，至少许乐山见得此一抹亚瑟几乎无法掩盖，若不是他们两人一直停留在其视线之中未曾离开，他几乎要以为面前已空无一物了。虽然不知道这是神通还是法宝，却是足以让他心生警惕，对张凡的评价陡然又拉高了一个层次。有这样的手段在手，无论是暗算别人还是躲避追杀，那都是无上的利器啊，由不得他不重视。老板，他们提出了同样的条件，还是日后若是能够合作，他们愿意将意识岛商铺的三成干股让与我们半闲堂。和解合作？张凡并没有马上开口，而是稍稍地沉吟了起来。这几个外地商行的意思很明显了，奉上厚礼接过此事，送上干股寻求合作，简单来说就是这么16个字，不过其中的意思却是颇值得玩味啊。他们先前可曾对我们出过手啊？其他的暂且不提，张凡一开口就问到他们之前对自己做过的行动。这几天黑白二鼠的所作所为其实就是立威，毕竟他不可能长时间待在的意识岛当中，半闲堂只是他揽财的手段，不是束缚他手脚的枷锁。若是不能快刀斩乱麻，将一切隐患掐灭在萌芽之中，同时让其他的势力心有顾忌，怕是一直不得安稳，他也就别想抽身了。要是这几家外地商铺真有过过分的举动，那就对不起了，杀鸡儆猴不如杀猴儆鸡。事情已经做到这个地步，他再手软只能让前面所有的努力前功尽弃。这倒没有，只是一些正常的商业手段吧。掌柜老头的话斩钉截铁，其中的意思很清楚，他很赞成合作。对方也许觊觎他们的销货手段，可是半闲堂的收货渠道却也是不如他们这些同行四海的大商行，彼此合作自然是最好的结果了。张凡点了点头，这个答案倒是不出他的意料。外地商行能在萧条之时依然在本地立足，不怕本地海域商会的排挤，自然有他们的手段。其中随时可从外地调遣而来的高手就是他们的倚仗之一。眼前的这位绿袍老者许乐山想必就是这样的身份。这般的商行也正是因为其底气充足，故此就是出手也不会如那些仅仅本地商铺维持生计的商行那般轻易的会孤注一掷，观望一阵再行下场是最正常不过的事情了。许乐山前来的目的怕也是不单纯的，若是半闲堂没有传说中的强大幕后高手，那自然好说，等他垮台之后，许乐山就会出手，就本地商行一概压下，独占渠道资源。若是不然，出现现在这种情况，他们由于结怨不深，也有继续合作的机会，这算盘打得不可谓不响。对此，张凡倒是不如何在意，生意上的事情从来如此，没有什么仁义道德好讲，这些事情他并不想参与。既然掌柜老头有了想法，倒是不妨就按照他所说的去做吧。反正半闲堂真正的根底渠道资源尽数掌握在自己的手中，倒也不担心这些过江猛龙有什么好企图的。好吧，
张凡挥手一撤乌巢的神通，爽快地答应了下来。那后面的事情，许道友让仙云阁出面跟我们家掌柜谈吧，张某就不插手其中了。哈，那是自然，我等修仙者自当逍遥世间，理会这等小事作甚？许乐山闻言一喜，同时也放下心来。如此一来，他就不需要与张凡死磕了，真正打起来他没有丝毫保命的把握，现在这般结果自是再好不过了。来，徐某以茶代酒，请张道友一杯，能结识张道友这样的英杰，真是徐某三生之幸啊。将他如释重负的样子看在眼中，张凡微微一笑，举杯遥遥致意了一下，一饮而尽。外人并不知道当日在半闲堂当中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只知道某一日后，议事岛上的局势突然变了。半闲堂不再仗着三个结丹强者恐怖实力肆意报复了，至于是杀够了还是怎么地就不知道，只知道曾经明目张胆找上门来的几家商铺皆已成为了一片废墟，那些店铺的主人即便是没有一起身死，也是远遁他方，再也不曾在这议事岛上出现过。与他们形成鲜明对比的，却是以仙云阁为首的几家大商铺忽然同时开张了起来，再也不如几日前一般战战兢兢急于逃亡的样子，一切仿佛又都回到了原来的模样。不同的是，议事岛上所有人的心中重新加上了一个惹不得的对象，半闲堂。几家嚣张商铺的下场，那就是血淋淋的前车之鉴呢。由此，半闲堂的生意也愈加的红火了起来。虽然买卖的东西和先前并无二样，但是在前来光顾的顾客心目当中却是迥然不同了。一家朝不保夕的商铺，如何让人相信他们的实力呢？一家威震四方的商行，自然更有信誉，值得信赖。这一切都明显地体现在了生意之中。半闲堂中，掌柜的脸上又重新绽放出了一朵菊花，这样的心中有底气，生意红火无限，不惧任何外来挑衅的日子，除了当年半闲堂刚开张的那五年之外，就再也没有遇到过了。生意上的竞争从来都没有放在老掌柜的心中，不过尔尔罢了，只有那种赤裸裸的实力压制和威吓让他无法想象。现在有了三个结丹宗师撑腰，他的心气儿立刻就舒畅了。只有在偶尔回首看得大堂一旁一黑一白两个身影正痛饮灵酒，跟着伙计小猴神侃的时候，一抹担忧才浮现了出来。在外人看来，随时有两个强大的结丹宗师坐镇，那是怎样的场面？瞥到他们的身影，无不满是敬畏之色。便是他们的张狂肆意，怎么看怎么浅薄的动作言行，看上去似乎也别有深意一般。由此诞生了不少人专门啊每天前来此地逛上一逛，为的不是别的，就是要看看两个结丹宗师的举止，暗自模仿，仿佛这里面蕴含着什么金丹大成的奥秘一般。这两个伟大无比，仿佛藏着什么玄妙的身影，在这掌柜老头的眼中却是麻烦，是隐患。少了张凡的压制，什么恶习都冒出来了。要不是自己时不时在他们二人的耳边提及一下老板的名字，他们怕是要忘了来此是干什么的了。哎，一声叹息，掌柜老头摇了摇头，暗自说道：老板啊，老板，你怎么又走了呀？就在三日之前，张凡留下了一句“行遍天下，了断前尘”，就飘然远去，不带走一片云彩，谁也不知道他的去向。恰在掌柜老头在心中念叨的时候，地下无数万里距离的深处，另一个世界的一天刚刚开始。通天神火柱恍若初升的太阳一般，寸寸燃起，火红的光华遍洒，驱散阴霾，宣告新的一天到来了。这个时候，重玄城之外，一个庞大的黑影忽然自天际闪现，带起了阵阵破空之声，呼啸而过。若有眼尖之人，大致就可见得这个黑影的轮廓，伸展开来，宽大舒展的翼展，矫健优美的身姿，以及隔着无尽高空，依然显得傲然的目中神光，都在述说着他的不凡。他们不曾见得的是，
在这庞大的妖琴背上，一个悬疑男子负手而立的飒爽英姿，这正是张凡。